清平调其三，李白。名花倾国两相欢，常得君王带笑看。解释春风无限恨，沉香亭北倚阑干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绝代佳人与鸿雁牡丹相得益彰，常常使得君王满面笑容，不停观看，在沉香亭北共同倚靠着栏杆，动人姿色似春风，能消无限春愁春恨。再读一遍，清平调其三。名花倾国两相欢，常得君王带笑看。解释春风无限恨，沉香亭北倚阑干。